胜利公园啊，往日的家伙的钓鱼圣地。现在啊，胜利公园的东坑一直到纪念堂，整个已经干了，没有水了，没水了，就这一坑水。我看见里头还是小鱼不少，一点点小鱼。有个1两2两的小鲫鱼，但是死鱼特别多。我估计啊，下去以后味儿不小。然后咱们看看咱们胜利公园的西坑，西坑现在也一点水也没有了，改了。以前钓鱼挺热闹的地方，现在全改了，一点水也没有了，没水啦。有想来玩的，过2天吧，过2天估计是说修理这个修理那个水坝的，修好水坝以后再放水，放下水以后再钓吧。现在是不行了啊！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双击屏幕点点赞。